请问医生，听网络上流传的心肌梗塞自救方法，说可以靠咳嗽得到舒缓，请问医生这样对吗？好像不太对。应该来讲说你会想要咳嗽，因为当时会很不舒服，对你觉得有一个东西压在那边，会想要咳嗽，但那是不对的。你越咳嗽，心脏耗氧量越大，血管会绷得更紧。最正确的做法是放轻松，慢慢的深呼吸，那吐气，深呼吸，吐气。如果你的医师有给你舌下含片的话，赶快含个舌下含片。如果家里头有一些阿司匹林的话，可以赶快吞个2-3颗的阿司匹林，因为可以抑制血小板的囤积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血管不会因为痉挛之后马上产生很多血小板，就产生很多血栓，那这时候心肌梗塞会更严重。